你好，这是我帮你做好的那个警报器的那个电路。那这一颗就是警报器的 IC，它事实上它也是一颗单晶片，那里面有写程式跟烧入声音进去。那这个黑色的按键呢，就是停止键，就是说你警报器响了，那你要让它停止就按这个。那这个就是电池开关，你一般人家就是装在窗户或是门那边，那你一个装在门框，一个装在门上面，那只要门被打开，它这个就分开了，警报器就会响。正常的话，它这样子放在一起，它这个就类似磁铁，它会把里面的那个开关，我们现在是选 normal open， 就是常开的那个状态，就是说一般我靠着的时候，它这个开关是开入的，那不会响。那现在这个就是有 LED 跟那个一些简单电路的一个电路板。那我这个就是电池组，电池盒里面有放要放3颗3号的电池这里有个开关，你切到 on 就开。那这个开电之后亮灯，表示说这个有电。那事实上这个是看怎么设计都可以，我是把它设计成说你开电的时候有亮，就表示有通电。你也可以做成说我开电的时候不要亮也可以，这个是就看你怎么做，这没什么特别。那好，你现在假设说我现在把门打开，就是有人闯入门被打开了，它就一直响。好，那你就算你把它门关回去，它也不会停掉，你一定要去按这个，按了它才会停掉。你要停掉是这个要靠着，那关才有用哦。如果说你这个打开了，那你去按它停掉，马上又响，因为它这个已经被打开了。这样子做是比较合理的，因为你如果门被打开，假如门把它关回去，它就停的话，那这个警报器就没有意义啊。那小偷进来，他们把门打开响了，马上关回去，警报器就响了。所以关掉是要有另外一个开关，做在别的地方。那这个是这样子做才比较合理的。那这个就是喇叭盒，里面就是有一个喇叭在里面。那大概是这样子。那有什么不懂的地方，你再可以跟我讲，我再跟你讲。这个今天就会帮你寄出去。好，拜拜。